黎姿1971年10月1日生于香港一个电影世家。很小的时候，家道便开始中落。黎姿的奶奶去世后，家境越来越差。她父亲患有脑膜炎失聪，听力只有2至3成，视力也很差，在健身会打杂。全家则靠母亲做货车司机维持生计。黎姿童年时就曾以童工身份演出舞台剧，以减轻母亲的负担。1985年14岁的黎姿客串参演首部电影《开心鬼放暑假》，正式出道。从艺几十年，黎姿奉献了无数经典的影视作品，比如《古惑仔》中的小结巴，《倚天屠龙记》中的赵敏，《金枝玉孽》中的玉莹。2007年5月，黎姿的胞弟林英遇车祸，脑部受创，黎姿宣布停工一年。2008年宣布自己再也不接拍电视剧，《珠光宝气》是自己最后一部电视作品。2009年，黎姿嫁给了马平强。马平强1956年出生，身价上亿港币，人称香港第二代跛豪，是香港东方报业集团创办人之一马戏如之子。开始的时候，很多人都不解为什么这么美丽努力的黎姿要嫁给了一个残疾人。其实原因很简单，在16岁那年，黎姿就和比他大21岁的漫画家黄玉郎谈恋爱，当时黎姿对他情根深重，最后却因为黄玉郎要和前妻复婚而抛弃了黎姿。与黄玉郎的这段感情让黎姿差点自杀，之后的几段感情也都无疾而终，让黎姿对感情越来越失望，对安全感的渴望也越来越高。这时候马平强出现了，因为弟弟出车祸，马平强的悉心照顾，忙里忙外，让黎姿有了安全感，也很是感动，最终同意嫁给了马平强。事实证明黎姿的选择是对的，心疼女神之前的经历，还好马平强对她很好。现在的黎姿已经是3个女儿的妈妈，一家十分的幸福。